坐在这儿欣赏一下苏伯利尔湖这个美景。我现在这个地方是苏伯利尔湖非常漂亮的一个地方，这里头有沙滩。这个沙滩的长度大概得有个1000多米。而且这个湖水呢非常的清澈。这是非常漂亮的一个沙滩。沿着苏伯利尔湖，大部分是没有这种沙滩的，即使有的话也是非常短的，非常小的一段，非常短非常小。而且这个沙滩的长度非常长。这个地方呢被辟为了省立公园，有一部分呢就作为一个就是camping ground， 就是露营地了，有一部分呢就对公众开放。苏伯利尔湖有这种沙滩的呢是非常的少，就是寥寥无几，大部分水面都是岩石构成的，很少有这种沙滩，那么大的沙滩来构成的这种景色，在苏伯利尔湖是非常难得的，非常的漂亮。这地方还有人坐在太阳光下读着书，现在读纸质书的不多了，尤其在年轻人中间呢很少读纸质书了。在阳光下读书呢非常的惬意。坐在这儿欣赏一下苏伯利尔湖这个美景。这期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下次见。